好來，鄉親啊，繼續來看彰化縣政府這個月要來舉辦到半山杯少年棒球賽，所以去9月份要來舉辦掛山杯少棒、青少棒錦標賽，兩項的比賽有超過1600個選手來參加。彰化縣政府宣布9月要舉辦掛山杯全國少棒甲青少棒錦標賽，兩項比賽分別有570個甲1100個選手參加比賽。感謝我們這個鼎新文教基金會長期以來的一個贊助，也要謝謝永靖鄉的共好協會，那規劃了這些市集，讓大家除了看球賽，還能夠認識我們彰化，認識在地的一些農特產。縣府也爭取到運動部500萬的補助，今年加入體育科技，為選手建立專屬的運動資料庫。高速攝影機會記錄他打擊瞬間的動作、前後的動作。我們也有用 AI 產生他的骨架。國際上的研究，在打擊的時候，一些關節應該注意的角度，自動給予選手建議。目前北掛山棒球場西部空間的工程也已經動工，希望會當培養更較儕優秀的棒球選手。